享受竞技，热爱生活。大家好，我是川麻佩奇，欢迎观看我的麻将视频，每天更新。棋手有2对还可以。3家缺筒，优势佩奇的单行道，对家是自缺筒。7万给商家点直语出2分。商家碰得风生水起，你们信不信我直接胡牌溜了？反正佩奇自己是不信的，哈哈哈。我一家收筒，谁怕谁呀？条子开启走。商家扯的 beautiful。不过卡2筒更香呀，现在清一色下轿，胡7筒。下家1万给对家点炮。3、7筒都各有1张，这牌毫无疑问打7筒。如果3筒先出，还能碰成大单调，直接点满的牌。我怀疑商家是射手座的，自摸2家极品被扯飞了，那就碰了去活2筒，还有2张，我看你往哪里跑。下家自摸出2分，只剩我和商家 solo 了。漂亮，自摸2筒，4番拿下商家。商家也是雷声大雨点小，现在都还没下轿，最后被佩奇逮住了。